来顶油，野兽一般的嚎叫。哇我靠！哇！学弟嘞！左边跟我一起画个龙，右边画彩虹。我们今天要去做一件 TV 哥特别喜欢的事儿。怎么由来呢？我们在网上看了很多的视频啊，有很多的小伙伴他们用汽车抛跑来做美食。对，有海鲜，然后有牛排，感觉特别好吃。但是真的能熟吗？对，所以我们决定今天去验证一下啊。那别人都用兰博基尼了，我们用什么呀？先卖个关子。你看他那么高兴，你们就知道了。对哦，这不就是个工厂吗？宝藏都这样。我下车。男人的天堂啊！好车。没错，我们今天用的就是专业改装的漂移赛车。这是报废了的，对吗？没有，这个还没做完。他还能再上路？不上路，上赛场，上赛场。这个车的话，马力最后装好是多少？大概600马力吧。不是，你在说天数？这样说你可能没有概念啊。来，你现在开的什么车？小破奥迪 A3 啊，150左右吧。这么说吧，就是拔河你的那个车的话，得5台车左右能拔过他这一个车。真正比赛的车现在能800匹往上。这就是头文字 D 阿木开的那个，就是尼桑 S 对 S13，那个就是电影版里吴冠希的那台车 RX。说完陈冠希之后，我就觉得他是这里头最帅的了。对对，中国汽车漂移锦标赛超级杯的冠军。国内是最高赛事了。今天冠军开车吗？冠军不开，小龙虾开。这是谁？穿上这个专业的衣服以后，是不是感觉立马就不一样了？发动机直溜了，这是尼桑的8.5T 的发动机，这个是我们今天特意加上了一回的固定，龙虾的，看来你也很喜欢吃。我们再对比一下两台车的发动机啊，来给油。野兽一般的嚎叫，然后我们再换另外一台试试。龙一般的嘶吼，159.2。一点真的也就50度，不是一个级别了，你知道吗？看我们准备的干货啊，符不符合你的口味？可以。来吧，先加点葱姜蒜，按你的口味来。龙虾手卷儿。这边应该是。我靠！这是个铝条吗？对，传热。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这样肯定没有问题了，这个固定的已经非常结实了。TO1J 准备上车吧，来上车了 ，Lady First， 来来，哇，我开机。上车了，上车。我们来试两下。
哦，又开始冒烟了，看到了吗？哇，你闻到了吗？闻到了，奇怪的味道，浓开的味道。那它是不是已经熟了？看一下要吧。好，看一下。原来我已经傻了吧。我觉得过山车啊没什么意思，但玩的这挺好。这个爽是吗？太爽了，我已经闻到龙虾味儿了。龙虾我也想。除了龙虾味儿，还有尾气味儿啊。再测一下，看多少度？哇，现在是585度。这车现在是龙虾味儿的，现在是在冒烟呢，能听到那个滋滋啦滋啦的声音，就是里面那个响声。哇！哦，好香！我跟着这个龙虾味。啊，真的很香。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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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，哇，绝对没问题。看一下，看一下，已经熟了。哇哇！可以。请你亲自把它剥开。这样吧，你们两个车手一人一个腿，然后我吃龙虾身子。哇哇，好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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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可以可以可以。来，这个大的给你。嗯，好鲜。我们的摄像和我们的编导们都在流口水。对，我一直吃，它一直在流。是不是？看你们忙活的，我好着急啊。哦。哦，真是不错。来，迎秀，快，你快来一口，快！怎么样？绝了！绝了！想过吗？你的车厂可以干这种事？我也没想过。你晚上可以整大排档，海鲜大排档。但是就是成本有点高。嗯。比上次好了，还好吃是吧？Amazing。超级爽，你咬口了。你这咬过的我又咬，这评论区又好看了。哎，没事没事没事，不要在意那些细节了。你掰一块，然后把剩下的给我，我要面子的好吗？面子有龙虾也就谁还在意这个东西？他老在视频里给我吃剩的。来，这块是你的，这块是我的。啊，好吧。嗯，味道真的超级好。好好吃哎！我们努力难道不就是为了追求这一刻吗？每天都过着这样的生活，突然感觉我找到人生的真谛了，你知道吗？为我们的胜利干杯吧！干杯！好，你该拿点啤酒。以后你提供龙虾，我带点啤酒。车和场地还是你的。大家普及一下，为什么温度会这么高啊？因为我们把龙虾放在了发动机的排气的位置上，发动机内部燃烧完的气体大概有1000度左右。1000度，经过那个排气管出来，外面应该也有个400-500度左右。所以说这个龙虾才能烤得这么美味。其实我们大家都不知道，但是很好奇啊，今天这样飘一圈，各方面的话，大概得有多少钱？车的损耗我们现在没法算啊。今天我们用的这个胎是半绒的轮胎，大概市场价在1000块钱一条左右。然后后轮基本上。咱们刚才飘了大概5圈吧，可能在这个地面再飘个5圈，大概这个胎就不行了。就是我们刚才已经花了1000块钱了。我们刚才飘了多长时间？10分钟左右吧。就20分钟，这胎就结束了。对对啊。由此可以告诉大家，头文字 D 里面漂移送豆腐这是扯淡，连胎钱都挣不回来，你知道吗？我不信。哎呦喂！比如一小钱姐姐啊，你觉得她能交出来吗？但是我只会开 C2，自动挡。对啊，这样你先把那个普通驾校费用先给我，交你手动挡。普通驾校的费用。我们这个麦斯特汽车运动俱乐部嘛，然后现在正在开展这个漂移培训活动，1000块钱一节课。还需要自己带什么东西吗？什么都不用带，然后带着胆儿。带着胆儿，带着你的驾照，知道吗？所以你们是含着车，胎呀、像油啊，就刚才我们提到所有损耗，然后有专门的教练来给培训，对，1对1的培训，含时速吗？含小龙虾的费用。你们还在等什么啊？我要是干海鲜，我都来这进货，你知道吗？这可以了。今天其实整体来说，我们的体验还是非常好的，玩了车，学习了很多专业的知识，然后最重要的是，我们验证了用这种方式来做海鲜是可行的，而且好吃。然后如果大家有什么样的感受的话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们啊。喜欢我们的视频就要转发、留言、点赞，给我们点一个大大的 like。对，那这就是我们这期 vlog 的视频了。然后特别谢谢我的好兄弟关超，大家一定要记住这个名字啊！
当你突击训练的话，就拿出一到两天的从早飘到晚，飘24小时。然后你要学会一个技能，你觉得可以吗？肯定可以。这你说的？我说的。那我今天就跟你打这个赌，所有朋友都看见了，这个钱我出。学生，我满足你的要求，你随便提，你可以半年不上班。我留下了。但是你要是没学会呢？我半年那不行，那不行啊！这样，如果我没学会，我把学费两倍给你。对，然后到时候我分你一点，你想，我就留在这儿了，再见。